你看过这张照片吗？一位美国女网红在机舱内舔马桶盖，宣称只有穷人才会染病，还号召大家参与到舔马桶盖的挑战中来。不可思议的是，这样的挑战竟然引来了不少年轻人的纷纷效仿。其中一位21岁的网红参与了接力挑战，跑去舔马桶。仅仅过了2天，这位小伙发布了一段自己在医院病床上的视频，并配文：“我的新冠病毒检测呈阳性。”与此同时，我们再看看中国的年轻人在做什么。穿上防护服，我就不是个孩子了。这是00后护士刘佳怡在增援湖北时脱口而出的一句话。一部手机，一辆自行车，骑行4天3夜，辗转300多公里。这是95后女孩甘如意跨越千山万水奔赴抗疫战场。我也是大学生，我要去帮忙，为抗击疫情贡献力量。这是00后韩伟明，得知父亲要前往雷神山项目建设后，再三恳请父亲带他一同参加施工。害怕肯定有。但能为抗疫献一份力，我感到很荣幸。这是00后学生钟月和其他的5位大学生自愿请战。当美国青年在聚会狂欢时，中国青年撑起了抗疫的半边天。美国青年说：“这病毒根本不可怕，我们会尽力的玩耍。”中国青年说：“一切听从指挥。”美国青年说：“即使得了新冠，也不能阻止我去聚会。”中国青年说：“战病疫，救苍生，若一去不回。”便一去不回，这就是差别。鲁迅先生说：“青年之生力，遇见深林可以辟成平地，遇见旷野可以栽种树木，遇见沙漠可以开掘井泉。”这就是中国青年，这群华夏少年把自己活成了一束光，来驱赶黑暗。100多年前，梁启超的《少年中国》说，正验证了如今的中国成为现实。故今日之责任，不在他人，而全在我少年。少年智则国智，少年富则国富，少年强则国强，少年独立则国独立，少年自由则国自由，少年进步则国进步，少年胜于欧洲则国胜于欧洲，少年雄于地球则国雄于地球。